小黄，小黄，我要吃那个榛果糖，你帮我拿一下。不行哦，要等姐姐回来。那姐姐什么时候回来呀？姐姐快回来了，你等一下呗。姐姐，姐姐，小黄，小黄，姐姐回来了。姐姐，小白想吃那个榛果糖啊，我也想吃。好，那姐姐帮你们拿下来。耶，是一个蓝色的榛果糖，这个是小白来吃吗？是的，我先吃。好，那我帮你把这个糖果吸出来。哇，是蓝色的果酱哎，看着就好吃。来，小白你吃吧。哇，小白好厉害呀，一口气就吃完了。来，再给小黄吃一点。这个是吸着吃的果酱哦。来，小黄你的。哇，小黄也是一口就吃完了。还有一点，姐姐来尝一尝。是甜甜酸酸的，特别好吃。拜拜。